大家好，我是困困，这一次给大家带来的是诡秘之主福尔斯的绘制过程。首先想夸一下《诡秘之主》这本书，作为一个看了十几年言情纯爱文的我，很少看无感情线的文，但是这一本让我津津有味的看完了。就这是一本背景融合了克苏鲁神秘学啊、欧洲复古呀，然后蒸汽朋克等元素的小说，就是每一个点都很带感。哎，作为一个其实小的时候的梦想是当插画师的人来说，而且非常喜欢小说的人来说，能为自己喜欢的小说画图是一件非常非常非常幸福和快乐的事情。这一次画的是里面的魔术师小姐福尔斯沃尔，她是一名作家，所以说她的气质是慵懒颓废那样。然后这里呢，我主要是想表现她娴静的那一刻的状态。她其实，而且她其中的一个非凡能力就是旅行家之门，可以在灵界穿梭，所以说我设定的背景是一个虚空中然后有一扇门的样子，刚好他的那个途径的名字就叫做门。我一般习惯先画出体积，然后再去刻画细节，刻画材质。前面呢我主要使用的是喷枪啊，虽然说我一直想改掉我用喷枪的习惯，但是我就是很难改掉它。不得不否认它真的就是画起来非常的顺手，非常的快。然后先画出大致的体积，然后从头顺到尾。说到这个，从头开始往下画会出现一个问题，就比如说我卡在某个地方了，你就在那儿活活卡死了。比如说头没画出来，我在那儿卡半天，时间耗费了，下面也不画，好像就是我容易钻牛角尖吧，感觉这，哎，也不是一个好习惯。然后我们大概画到30%的样子，再去刷上纹理啊，然后使用一些比较细致的纹理笔刷去刻画细节。就是我一直在纠结，是不是可以一开始就用纹理笔刷去画，然后再配合光滑的笔刷去绘制，这样会不会更快呢？嗯，我觉得我下一次可以去试一试。这个地方其实我保留了比较完整的头发绘制过程，一开始先用套手工具快速的分出穿插和结构，然后再使用一些带纹理的笔刷去丰富边缘剪影，画出一些松散的结构啊，就是一些头发边缘不是有一些丝状物吗？对，就是那些。然后其实这一步我是不满意之前画的内容，然后我又用笔刷把亮部的结构盖了重新画的，最后我就开始用那个小笔然后画出你的发丝儿，主要是在亮部排线，然后再挑出一些几根放飞的就行了。
这个细化是一个漫长的过程，我的图往往一开始和最后长得不一样，我真的很羡慕那些一开始就很肯定，一直肯定到最后的太太。画这张图的时候其实是在4月份，那个时候正好是月季的花期。其实我一开始呢在网上找了很多参考，我总是看不清楚，因为花都长在一起嘛，就看不清楚它是怎么分支啊，怎么穿插的。然后恰好是月季的花期，我一想，哎呀，我干嘛要对着照片看呢？我为什么不去现实中去观摩一番呢？所以说这个地方其实就是想跟大家说，可以多出去走一走，去看看这个世界，比对着照片参考会更加的快乐。尤其是春天，到处都是花花，只要你走出门，就是你可以看见那些新长出来的叶子，新长出来的小草，就是感觉他们很努力了，长了那么多，然后颜色非常的可爱，就是很嫩的绿色。其实画画也是与现实中息息相关的，大家不要忘记去现实中寻找画画的素材与灵感。时间是在慢慢过去，大家也不要忘记去留下一些回忆，最好记录下来，而不是被工作和手机填满。这一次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大家喜欢的话请一键三连哦，拜拜。